不知道最近是不是所有人都在生病？医院里满满当当，像在赶大集。天下第一挑食的少爷咳嗽了，医院排队3个多小时，拿完药都下午了，回家安排上。医院门口啥时候建了个天桥？从医院回来，又遇到了隔壁邻居家这辆肥嫩的小狗子。今天心情貌似不太美丽，是因为乔二郎腿麻了吗？今天就记录下晚饭吧。医生让最近饮食安排点清淡的，做个南瓜小米粥。南瓜削皮洗干净，切成块。冬天到了，家里暖气太热，出门一热一冷的就容易不舒服。平时可以多做些生津止咳的汤汤水水。小米里放了一把玉米伞，切好的南瓜放进来，煮上。二黑铁起锅烧水，蒸一下红肠和地瓜，再炒青菜豆腐丝。之前的视频里也做过，小崽子很喜欢吃，这2天胃口更不好了，顺着他心意做吧。小油菜斜刀切一下备用，再切点葱花。大黑铁起锅烧油，葱花爆香，先把切好的小油菜放进来炒，看青菜稍微有点软了，加一点点生抽。这个菜不需要加太多调料。接着把豆腐丝放进来，买到的豆腐丝都比较长，回家切2刀，要不炒的时候会缠成一团，就像我现在这样。一着急忘了切2刀，再少来一丢丢盐。豆腐丝本身有咸味，不用放太多。我做饭的时候习惯一边做一边打扫卫生，这样菜炒好，灶台也干净了，吃饭也安心。而且趁着这个夜蒸气，擀角灶台和墙面上的油烟特别好擦，这样先擦一遍，吃完饭刷洗完再擦的时候就很省劲了。出锅了，菜炒好了，蒸的地瓜和红肠也好了，粥也熬差不多了。红肠趁热切一下子，不嫌烫手的话，差点给我烫死，实在太烫了，忍不了一点，切了一半。饭好了，赶紧吃饭，饿晕了。吃完饭非要下来溜达一会儿，那行，看我如何。加油 CPU 这小领3个，你要突破你自己。行，领3个，你很棒，你做到了你自己。来，救命啊！我在救命呢！来，再来一次，快快，领3个，我就不信你今天做不到领4个。预备开始。哎呀！哟，领4个。1楼太冷，来地下车库玩一会儿。好了，拜拜，记得关注。